大家好，我是行安老总林福义。我要问读者朋友一个问题：全世界最高的山在哪里？你一定会觉得很简单吧？那就是圣母峰。没有错，圣母峰是全世界第一高峰，它的高度呢是8849公尺。接下来的问题来了，请问读者朋友，全世界第二高峰在哪里？你一定会觉得哇，在哪里呢？就跟我们今天要介绍的书有关系。全世界第二高峰叫做 K2 这名字跟圣母峰好像是完全两个世界。为什么 K2 是用个代号？另外 K2 的高度呢是8611公尺。那 K2 为什么会觉得大家好像都没听过它？其实呢，一来是它非常难爬，二来是真的能够成功攻顶的人呢真的是寥寥可数，而攻顶之人里头还有几位女性朋友。今天呢，我要介绍这本书，书名就叫做《残暴之巅》。K2 叫做《残暴之巅》，这个由来呢，可以追溯到1953年。当时呢，有一个年轻的美国登山队，他们在攻顶 K2 的时候，有一名队员呢，不幸就从 K2 上面掉了下去，所以这个恶名一直沿用到现在。而我们这本书里面描述的五位女子，她们登上了 K2， 那你就会发现，过去在登山的时候，我至少认为登山应该是一个团队合作，而且进入了这样一个神圣的这个神山圣殿的时候，应该怀抱着非常虔诚的心，所以每个人登山的时候应该互相照顾。我想很多人去登山都应该有这样的经验，我们要前后的照应。如果要登高山的话，可能还要分配物资，大家要背着大背包然后上山。可在这本书里面却告诉我了一个我过去我一直不知道的登山界的这样的一个奇怪的文化，就是过去的登山界都是以男性为主，所以女性登山是被嗤之以鼻的，甚至会觉得女性来很麻烦。不只是体力跟能力的问题，他们说啊，其实登山队如果都是男生的话，那大家志同道合，彼此照应，彼此竞争都没有关系，因为彼此都是男生。可是一旦有女性进来，这样的男生跟女生混合登山队，他们觉得会非常的奇怪。因为女生呢，在这登山过程里面会让所有登山气氛有了很奇怪的扰动，甚至呢，有些女生想要用她的方式让男生帮助她，但是有些女生如果过度的展现自己的体力，例如说我的负重能力就是很强，我要一背就是背40公斤，这时候其他男生会怎么看？会觉得天哪，你是在跟我比赛这个体力吗？所以在里头呢，会看到很多很奇怪的。当女性这个性别到登山界的时候，已经不是体力跟能力跟智慧的这样一个比较了，而是带着一种很奇异的对待方式。这本书在完成的时候，总共有五位女性成功的登上了 K2， 那目前有六位。而这五位女性一开始登上 K2， 其实呢，很多人根本不看好，而女性登山在这本书里面有非常精彩的描述。其实五位登上 K2 的这个女性里面，第一位呢是波兰籍的汪达。那这书里面就提到汪达他在跟男生登山里面就有一个小小的趣事哦，就是大家会觉得你这么娇小的女生，因为汪达大概只有152公分，所以呢大家就觉得152公分这么矮小的女生会有多大的体力呢？所以这些男生的登山队员呢就挑衅他说，那我们就来比手腕好了，手腕比手力。没想到汪达把所有的男队员一一都把他歼灭了，他的体力这么好，他的背力这么强，所以很多男生反而看到这样子不是尊敬他哦，反而会觉得你这个女生真的太臭屁了。所以在这过程里面，其实汪达呢在攻顶这个 K2， 他也经过3次，他最后才攻顶成功。而这过程里面也描述汪达从小呢，他就是一个个性非常奇特的一个女生。而他在跟男生登山这过程里面，他觉得其实在很多登山队里面都是陌生的人，来自于国际各地，大家组合了变成一个国际登山队，他们彼此之间可能是竞争，而且各怀鬼胎。在这边书就提到了，其实即使是汪达，她成为全世界第一个攻顶女生，她是在1986年的时候成功攻顶了 K2， 但是她在登上 K2 这一个过程呢，我也觉得蛮有趣。她讲那时候还是一个男生跟女生的混合性别的登山队，大家千辛万苦，历经了2个多月，然后杂营不断的爬上山，最后快要攻顶之前呢，
大家就发现可以煮个热汤好了，所以那时候在煮热汤。可是汪达就是一路向前，他说都已经要攻顶了，为什么还要煮热汤？所以他就一个人开始攻顶了。所以他在当天早上10点多呢，就顺利的征服了 K2。到了 K2， 你知道他就想要记录啊，觉得自己是全世界第一个攻上这个 K2 的女性。但是他等了一会儿，发现奇怪，他的队友怎么还没有上来呢？当有点焦急，就赶快下山。下山的路上才遇到他队员。一一上来，在那次的攻山的过程里面呢，总共有2位的女性队员成功的攻顶了 K2。在本书里面描述了5位非常优秀的女子，她们可能放下自己是母亲、女儿的身份，她们可能放下她们家庭，她们心中事实上就是用热血、用她们生命想要完成这件事情。而这5位攻上 K2 的女性，她们的传奇人生，以及最后她们可能都死在她们最挚爱的登山这件事情上面。当你在读完这一本《残暴之巅》之后，你会发现，我们看到不只是这5位攻顶 K2 传奇女性的故事，最重要的是，我们看到的是她们的生命的生死经历，以及对于高山所追求的那一股热情跟执着。或许我们不能登像这样8000公尺以上的高山，但是我们都可以学习到面对这些高山所需要的挑战跟坚持，对我们生命是一个启发，也可以见证这5位登上 K2 的传奇女子故事。如果喜欢我的说书，欢迎订阅《行男老总》，每个星期说书给你听。